大家到澎湖的早餐街吃铜板美食。今天除了在文康街的小店没有招牌，但是里头的餐点口味却很好，像是招牌餐点东北肉，里头满满的东北的肉羹。 张老板小心翼翼地把面板拆开检查，每个动作都不敢大意，万一不小心撞到，整块面板可能因此报销。所以最常坏掉是这个。这个叫什么？就是贴约。就是因为零件太精细，有超过20年维修经验的张老板，还是得张大眼睛，小心翼翼。 张老板说，液晶电视不但技术门槛高，维修困难，有些零件取得更是困难，像是连接面板的 IC 元件，或是最重要的液晶面板，如果遇到面板破裂，有些牌子的面板有钱还拿不到。就换了，要换总线的。那他找得到这个材料吗？很难找，很难找。除非有到手的。我们来到专门维修液晶电视的店家，你可以看到呢，客厅摆满了各式各样的液晶电视，而店家为了修理民众呢可能遇到的问题，也准备了各种的零件。张老板说，如果电视的画面出现扭曲或是一整片的杂讯，就要拆开面板检查到底是面板控制模组还是 IC 元件出问题。光是检查就得耗上一段时间。如果是 IC 元件出问题，光是更换连接面板的 IC 元件，至少就要3到5千元。如果面板破裂，换一整块的面板，至少要5000元起跳，价格至少是原厂的一半。每一块面板型号都不一样，就必须要找到一样的，对不对？就一些要修理的人，把那边都抬来哇，咱就来几千块啊，了了的，那一台电视好看。张老板说，现在液晶电视越来越便宜，虽然维修的价格只有原厂的一半，但是愿意把电视拿来修的民众却越来越少，通常都是直接买新的电视机，部分零件取得困难，维修时间又长，加上修的人越来越少，也让这位修电视的老师傅不禁感叹，钱真的越来越难赚。东森新闻李宝仁、蔡双全在高雄的采访报道。